哈利路亚！亲爱的弟兄姐妹与慕道朋友们，平安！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这本书中6月19日山顶上的早晨这篇灵粮。本篇背诵金句出埃及记34章2节。明日早晨，你要预备好了，上西乃山，在山顶上站在我面前。当神吩咐摩西再次凿出2块和先前摔碎的法板一样的石板时，神就叮咛摩西，明日早晨，当一切预备好了，就上西乃山顶去见他。不是中午，不是晚上，而是早晨。因为早晨是一个人一天最清醒、最美好、最重要的时光。神教导摩西，当以一天身心最棒的时间去见他。我们信主的人也要学摩西，每日安排早晨，一天当中神智最清明，体力最充沛，心灵最安静的时刻来朝见神。昨晚的疲乏困倦已埋葬于安睡歇息了，昨天的思虑筹算也交托于神的强壮宝贝了。更新的早晨已被主完全洁净，又是充满希望光明的一天。我是多么欣喜每日清晨可以在灵里直上山顶面见神，所以我乐意将我身心灵状况最好的时光早晨日日献给神。许多人见证一日之晨，待在房里灵修1小时，花时间祷告、读经、默想，将带给自己难以想象的平安喜乐。如果你从未经历过这种属灵的充电历程，很难体会与神灵交的充实美好。你若愿意尝试，将会发现那1小时的时间何等值得。你将从神那里吸取无尽的力量与安慰，宁静与平和，保守自己一天不被杂物琐事干扰，也不被生活重担压垮。许多有早晨灵修习惯的人，因为圣灵的帮助，都会胜过自己烦躁的个性、易怒的脾气、抱怨的人格、担忧的性情。你会发现他们几乎不发脾气，不说人闲话，不论人长短，也不造谣生非，更没有意气用事的态度，让人不悦。一样是信主的人，这些在早晨灵修面见神的人，特别拥有属天能力。到底他们的秘诀是什么呢？乃在他们懂得把一天最好最美的时光保留给神。他们知道唯有在早晨走上灵之山巅，饮了生命活泉，吃了天上玛瑙，才有属天的能力面对一天属地忙碌的生活。是的，走在山顶上的早晨，圣灵充满，在地如天，既美好又甘甜。